嘿嘿，你们好呀！我杀了一个狗熊出状，去球吧。熊二哥哥，我上学的时候给我同桌说我是鸵鸟蛋，可惜我现在才鹅蛋，你能不能帮帮我？你和你同桌说你是鹅蛋，也不关我什么事吧？关注你好久了，求求你了！哎呀，我去，原来是我的小粉丝呀，那我必须帮你呀。KOK 也是登上这位小可爱的账号了，先看段位。哎呦我去，你是一把没打呀，直接 K 打，我直接杀了一个狗熊出状，去死吧！然后拿了个球，我丢，两个没有丢到。哎呦我去！按我上来一个兵术，然后再一个摊板，你一个金身，漂亮！你很慌，你很慌，你直接去掐死了。嘿嘿，这 K 妹我可是一只坏熊，帮粉丝上分，摸得干净，去你的啊！然后你死了，我直接拿下。啊，我上来直接一个狂轰快炸，我卡了，完了！哎呦我去，拿下！我上来直接一个狗熊冲撞，直接白给啊穿我，但是我上来直接一个狗熊冲撞，你干嘛呢？哼！哎呦我去，有个暗器，嘿嘿，你想炸我，我直接哭一下，然后这么远吗？看我直接一个狗熊冲撞，没有撞到不慌，回手撞，直接撞下去，这就是国服熊二的实力，直接拿下。直接捡到那个保龄球，兄弟，你干嘛？那好了，兄弟们，我们再重新试下吧。现在关注我，可就是我的老粉了。